清河，别怪我，当年要不是你父亲弹劾，知夏一家也不会死在流放地。今日这把火，就当为知夏赎罪吧。他说什么？赎罪？整整40年，我陪着陆怀忠从一介书生到权倾朝野，换来的却是他亲手点燃的这把大火。清河，你与陆怀州的婚约是你父亲在世时替你定的。你父亲说陆怀州是个好的，若你只是气不过他的所作所为，怎会帮你出气的？我重生了，重生在陆怀州，用3年剿匪军功换回流放北周的灵芝下的第3天，重生在他跪了7天7夜，请旨退婚的这一刻。这一次，他没有等我儿女双全，寿数将近，他第一时间就奔向了他的白月光。满京城都在看我的笑话，陆母当街磕得头破血流，求他回头，他头也不回。萧叔提剑抵着他脖颈，他连眼睛都没眨一下。我陆怀州此生，非临之下不娶，就算前路万般艰难，我也定会守在之下身边，此生不渝。接回林之夏后，他更是将她宠上了天。尚未退婚的未婚夫牵着别的女人的手招摇过市，我的脸面被他踩在泥里，碾了又碾。不怪皇帝以为我在赌气，可我江家满门忠烈，祖父战死雁门关，父亲殉国漠北，兄长埋骨黄沙，如今只剩我一个，怎能因为一个不要我的男人，辱了江家100年门楣？陛下，臣女并非赌气，臣女愿退婚。那林之夏到底哪里好？竟迷得他一个双科状元郎不顾前程，触怒龙颜。陆怀州想要轰轰烈烈的活法，他用我的一世安稳、一双儿女的性命，换了他的如愿以偿。那我呢？不就是轰轰烈烈的活一次吗？陆怀州可以，我江清鹤也可以。陛下，批了这退婚书吧。江家一门全都战死沙场，如今只剩你一个。你若是觉得陆怀州不合心，朕便再给你择一门良婿。唉，其实陆怀州真的算是良婿，寒门出身，凿壁偷光，硬生生考出个双科状元。上一世成亲5年，我迟迟没有身孕，陆母以死相逼要他纳妾，他却挡在全族面前，替我扛下所有流言蜚语。是我自己的身子不好，与清河无关。谁再提纳妾2字，便是与我陆怀州为敌。上京无人不知，尚书令陆怀州爱妻至深，若不是那场大火重来一次，他依旧会是我此生唯一的良妇。可惜啊，那把火烧毁的从来不是什么恩爱情深，是我两世为人最愚蠢的痴心妄想。陛下，婚姻之事讲究随缘，陆怀州如今铁了心要退婚，那便说明我与他之间无缘，与其纠缠一生，倒不如痛痛快快的活一世。清寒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想让你颜面扫地，我只是想弥补上一世的遗憾。他只知道他为了我放弃了林之夏，却从来不知道我为了他放弃了什么。我本是江家唯一的嫡女，自幼随父兄在军营长大，我曾梦想着像父兄一样风狼秩虚，饮马瀚海。可自从嫁给陆怀州后，我收了弓箭，卸了铠甲，洗手做羹汤，相夫教子，把自己活成了他身后最温顺的影子。我从未让他看见过我深夜抚摸旧宫时的落寞，他也从未问过我梦里是否还有金戈铁马，大漠孤烟。如今他终于得偿所愿，要去弥补他的白月光了，我又何必再困在这深宅大院里，守着一个早已死去的梦。江小姐，抱歉，之夏没想过要破坏你和陆郎的婚事。我劝过陆郎，可他不听。林之夏还是同从前一样，真真一副不染尘埃的白月光模样。可我知道，眼睛看见的全是假的。林之夏从来就不是善茬。林姑娘一口一个陆郎，听着不像道歉，倒像是炫耀。哎呀，这林之夏怎么说点是江之夏，我没有这个意思。我原本是不愿跟陆公子回来的，可我身子弱，
哪里拗得过他？看着他这副楚楚可怜的模样，我心里像堵了一块进了水的石头，不搬开，喘不过气。林姑娘，我可听说你与陆怀州回来时同车而卧，到了上京更是出双入对，举止亲密。如此看来，倒不像是不情宁愿啊。原来是倒贴上去的，装什么贞洁烈女，破坏别人婚约，还有理了？真是不要脸！难怪他爹会贪墨军粮，上梁不正下梁歪。陆郎，我只是想跟江小姐道个歉，可她好像误会了我的意思。清河，我感谢你为我求退婚书，也感激你的成全。可这件事说到底都是我的错，你有气尽管冲我来，为何要伤害之下？我说的句句实话，并无编排。陆大人和林姑娘既然是两情相悦，又何必怕别人嚼舌根？江清河，从前我怎么不知道你竟是这样锱铢不教的人？她不是不知道，她只是忘了。在嫁给他之前，我本就是鲜衣怒马、张扬恣意的江家大小姐，路见不平拔刀相助，受了欺负10倍奉还，同床共枕40载。他心里那个红衣策马的少女，早已模糊成了一团玉影，所以他才会觉得是我变了。看什么看，都散了吧。清河，之下前世今生都过得太苦了，你便让他一世又如何？你看这样好不好？大婚之日，你与之下一起嫁过来，我娶你做平妻。陆怀州，你凭什么觉得我非你不可？这上京城谁人不知你我的情谊？你我定亲6年，形影不离。清河，除了我，谁还能真心接纳你？江小姐，您刚刚走得急，忘记拿虎符了。陛下让老奴赶紧给您送来，回头到了军营，没有虎符可不好行事。1个时辰前，清寒，你不是一直很满意陆怀州吗？若是退了婚，将来会后悔的。这2年南方天灾不断，北方又不停的有敌寇来犯，臣女知道朝廷人手早已不足，若是臣女前往边关抗敌，不仅能为陛下分忧，还能为天下百姓争取更多的生机，这岂不是比成亲更有意义？不可！你是江家最后的血脉，虽说是个女娃，但总归不会让江家绝了后。你若真想上战场，那便等将来重新找个好人嫁了，生了孩再去。陛下，我爹17岁随祖父出征，兄长16岁披甲上阵，他们从未等过什么合适的时机。如今轮到我江清河，也绝无退缩的道理。重活一世，我再也不想做这上京城的金丝雀，即便要嫁，我也要嫁一只盘旋在大漠的雄鹰，而不是困在方寸庭院里的书生。陛下，我跟您保证，打仗嫁人这2件事儿，我一个也不会耽误。等到了边关，我一定找一个更合适自己的人。清河，边关只有金戈铁马、血雨腥风，哪里来的如意郎君？怎么没有？我爹不就是在边关遇到我娘亲的吗？敌寇突袭时，爹爹冲在最前面，是娘亲将他从死人堆里扒出来的。比起京城风花雪月的温柔，我更羡慕爹娘这样能并肩战斗的伴侣。你这丫头性子跟你爹一模一样，石头牛都拉不回来。罢了罢了，朕这虎符给你，不是让你去逞英雄的，记住活着回来，朕还等着喝你的喜酒。谢陛下，臣女定不负江家英名，不负陛下所托。算算初出的时间，距离现在不足7日。江清河！江清河，你疯了吗？就算跟我生气，也不必拿自己的性命安危开玩笑吧。陆怀州，非将不可碰虎符，违者视为谋逆。你如此鲁莽，是想让陆家满门都被你牵连吗？我看你是疯了！一个女人家，舞刀弄枪，成何体统？你以为边关是京城的后花园吗？那里的刀是真的，剑是真的，死人也是真的。我当然知道是真的。我父亲、我兄长、我江家317名将士，都是死在那些真刀真之下。倒是你陆大人，一辈子待在书房里，怕是连血都没见过吧？
江家只剩你一个女儿，你该懂得惜命。走，我现在就陪你进宫，请陛下收回成命。君无戏言，这个道理陆大人不可能不懂吧？陆郎，江小姐说的对，你为了我已经惹得龙颜大怒，如今断不可再火上添油了，否则你的前途就毁了。更何况江小姐心意已决，你就算逼她，她也不会回头的。江清河，别闹了，沙场并非儿戏，随时都是有可能送命的。死对我而言一点都不可怕，相比于沙场的惨烈，我更害怕毫无意义的死去，就像前世那样，被你一把火烧死，死不瞑目，心亦有不甘。你怎么会记得？我记得的远比你想象的要多。我记得大火里每一寸皮肤灼烧的痛，记得你抱着我时那句轻飘飘的赎罪。陆怀生，这些你都忘了吗？你想送死我不拦着你，但你也别指望我将来会去给你收尸。收尸不需要，指望你，我更是从来没想过。因为我江家一门求的从来不是入土为安，而是马革裹尸，不退不回。今天是陆怀州迎娶林之夏的大喜之日，也是我江清河带兵出征的日子。其实前世的今天，我也曾动过上阵杀敌敌的心思，可大婚当夜，陆怀州紧紧握着我的手。你看，从你出生那天起，岳母就为你准备好了婚服。清寒，岳父岳母是希望你一生安稳，对他们而言，光耀门楣哪里比得上你的幸福重要。就在那一刻，我彻底放下了从小的梦想，将那一身寒铁铠甲和满腔少年热血通通锁进了箱底。后来有了儿女，保家卫国成了我午夜梦回才敢触碰的奢望。我将一身武艺尽数交给儿子，他高中文武双科状元那天，我比谁都高兴。我还兴致勃勃地告诉陆怀州，等收复漠北那天，我一定要去瀚海看一看。可惜当天夜里，我就被他抱着，一把火烧成了灰烬。从今往后，这里的爱恨情仇都与我无关了。这一次，我不要再等着别人替我完成梦想，我要自己拿起刀枪，去守我想守的家国，去活我想活的人生。恭送江将军！将军一路平安！将军一路平安！清河，等一等！清河，我今天遇到了一个人，他跟我说了好多事情，我才知道自己错的有多离谱。清河别走，我为你准备好了10里红妆，你再嫁我一次可好？陆怀州，你看清楚，我现在穿的是铠甲，不是嫁衣。你的10里红妆是给林之夏准备的，不是给我江清河的。不是的，我可以休了他，我现在就回去休了他。我只要你清河，我只要你一个人。休了他？那你当初跪在殿前7天7夜求陛下赐婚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会有今天？陆怀州，你的选择从来都该由你自己买单。清河，再给我个机会，就算不是为了我，也为了咱们的孩子。你想想，他们多乖巧，多懂事。我们若不能在一起，他们连投胎都不知该去哪里。孩子，但这一次，我不会再回头了。儿子和女儿都是极好的人，即便不投生在我肚子里，他们仍旧会活得潇洒恣意。反而是你跟我，既然选择了重来，无论前路多难多危险，都不该轻言放弃。回去吧，陆怀州，
别管别人怎么说，你只需要记住，林之夏是你自己的选择，是好是坏，你都该负责到底。清河，你长大了，还长得这般漂亮，将军若是知道了，定又会到处炫耀。萧叔叔，能带我去父亲和娘亲住过的军帐看看吗？没问题，将军和夫人的军帐，我一直派人天天打扫，什么都没动过，里面的陈设跟他们在的时候一模一样。江姑娘，你就收下吧。要不是将军和夫人救了我们全家，我们如今坟头草都3尺高了。是啊，要不是江家一门，我们恐怕早已成了敌寇的刀下鬼。将军保佑！上下。姐姐，请吃糖。为什么要给我糖啊？姐姐，娘亲说如果没有将军伯伯，我就死在肚子里了。娘亲还说你是将军伯伯的女儿，所以我想感谢你。我缠了娘亲好久，她才肯给我1个铜板买麦芽糖，这是我最喜欢的东西，可甜了。姐姐尝尝。我终于明白，爹娘兄嫂为何愿意埋骨沙场。再多的功名利禄，到头来都比不上百姓的一句谢谢。放心吧，将军伯伯不在了，还有姐姐，姐姐一定不会让你们受欺负的。姐姐，这是娘亲千里跋涉为我求的平安绳，我把它送给你，希望你每一次都能平安回来。江姑娘保重，一定要平安回来，路上小心。江姑娘一定要回来。这一世，我不会再有遗憾了。清河，你来了就好。这朔北城的3万大军指挥权，从今天起就全权交给你了。你爹当年教你的兵法，我可是亲眼见过的，没人比你更合适做这个位置。萧叔叔，万万不可！我虽从小耳濡目染兵法，可说到底，更多是纸上谈兵。边关不是京城，一步踏错就是万骨枯。我初来乍到，对边关的地形敌情都不熟悉，若是贸然掌权，怕是会害了将士们的性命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不愧是江将军的女儿，不骄不躁，有分寸。那这样，我让我侄儿跟着你。北川，进来一下。这是我侄儿萧北川，别看他平时不吭声，跟闷葫芦似的，却是个百年难遇的将才，武艺高强，用兵更是神出鬼没。上次他带着500人就端了敌寇3000人的老巢，让他跟着你，我放心。有劳萧副将。这一带我摸过几遍，北面是秃鹰岭，地势险要，易守难攻；南面是干河床，表面平坦，底下全是软沙，骑兵进去寸步难行。那贼寇的老巢多半藏在秃鹫岭和干河床之间，他们仗着地形熟，官兵来了往山上一躲，追得急了就往河床里引，倒是个进退自如的窝点。不错，前几次围剿吃亏就在这儿。他们熟悉每一道沟，每一条暗路，我们大部队一进去就成了瞎子。那就不能硬攻，得先摸清他们的活动规律，什么时候下山劫掠，走哪条路，回去的时候在哪儿歇脚。跟我想到一处去了。我让赤溪盯了3天，他们每回劫完都走鹰嘴沟，会在沟口的乱石滩歇一炷香。乱石滩。报，贼寇约800余人，刚劫了南边2个村子，正朝鹰嘴沟方向乘错，距此不到10里。果然又走鹰嘴沟。乱石滩2侧是沙丘，东面只有一条窄路进出，他们每回都在那儿歇脚，正是伏击的好地方。若派200人埋伏在2侧沙丘后，再以小股骑兵诱敌深入，等他们进了口袋，2侧伏兵齐出，断其后路，正面骑兵压上，便可一举全歼。
正是此意，将军以为如何？就这么打，传令下去，伏兵设于鹰嘴沟两侧沙丘，听我号令出击。江将军好本事，第一次带兵就打了胜仗，可不是？咱们朔北城又多了个能打的。来，弟兄们，敬江将军一碗。别捧我了，这都是萧副将的功劳。要不是他提前摸清了地形，定下伏击的路线，我今天怕是要栽在那伙贼寇手里了。是将军指挥得当。哟，萧副将脸红了。是不是篝火烤的？别瞎说，萧副将的脸皮比城墙还厚，什么时候红过？行了行了，你们就别拿萧副将逗乐了，他那叫真本事，不是厚脸皮。那可不，萧副将平时不说话，一出手就是500破3000，这本事咱朔北城谁不服？对对对，不过江将军你也不差，第一次上阵就0伤亡，末将跟了这么多任主帅，就没见过这么利索的。仗是大家打的，功劳是大家的。来，这一碗。敬朔北城所有弟兄，敬江将军。大漠夜里寒，将军别冻着了。还真是挺冷的，谢谢。不过你别叫我将军了，我好像还不太习惯这个称呼，叫我清河吧。好，清河。你笑起来很好看，以后别老板着个脸。好，我尽量试试。原来你还会脸红啊，我还以为你们当兵的都是铁石心肠，不会害羞呢。我只是很少跟女孩子说话。青锦，你和陆怀州的事儿，我听叔叔说过。既然来了边关，就别再想那些烦心事。这世上好男儿多的是，不必在一根绳子上吊死。没想到这个从小在军营里长大的糙汉，竟还有这么体贴的一面。我不难过，相反，我还得感激他。否则我也没有办法认识你们。以前我总觉得女人这辈子就该相夫教子，守着一个家过一辈子。可到了边关，我才发现，原来女人也可以骑马打仗，也可以保家卫国。这里的天比上京城的蓝多了。你本来就该是这样的，鲜衣怒马，驰骋沙场，而不是困在深宅大院里，做别人的影子。清河别怕，有我在，不会让你出事的。我不怕，我江家的人从来不知道什么叫怕。萧北川，我们并肩作战。什么声音？是狼！狼！保护将军，快上山！退了！清河，你没事吧？伤到哪儿了？让我看看。我没事。他有没有事，跟你有关吗？你是谁？为何跟清河那么亲密？他是我的副将，也是我喜欢的人。这些日子你照顾我颇多，我才忍不住动了心。不过你别有压力，我不会让自己的喜欢
成为你的困扰的。江清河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你怎么可能会喜欢他？他不过是个小小的副将，哪里比得上我？我是双科状元，是朝廷命官。陆大人，在边关，能打胜仗的才是英雄。状元郎的名头可挡不住敌寇的刀，也挡不住狼群的牙。你疯了吗？一个无权无势的副将，哪里配得上你？我江家何时在乎过权势富贵？你金榜题名之前，不也是一贫如洗，一无所有吗？我父亲不还是选了你做我的未婚夫？你年纪小，识人不清，不像你父亲看人准。准吗？我看未必。陆大人，多谢你差人来提醒，都怪我睡过了头，来迟了。狼群出现的时候，我就派人去通知你了。萧将军如此懈怠，怎配做义军之将？停！你既然早就来了，狼群逼近时，为何不提醒我和萧氏将？清河，我不是不想提醒你们，但你知道的，若是贸然惊扰，只会刺激到狼群。所以你就眼睁睁看着我们被狼群围攻，看着他为了保护我浴血奋战。陆怀州，你可真自私，你从来都只在乎你自己。不用解释，我都明白。既然来了，就好好休息2日，让萧将军带陆大人好好看看边塞风光。那你呢？我和萧副将得制定下一步的战略计划，实在没空陪陆大人，还请大人见谅。多谢你没有拆穿我，还有刚才那些话，都是为了打发陆怀州。若是有冒犯之处，我跟你说声对不起。如果是真的，也没关系。试试总归没什么错。我活了2世，若是连萧北川这句话都听不懂，那便真是白活了。但我从来不相信感情的事可以一蹴而就。北川，你爱我吗？不知道，只是觉得这几个月跟你相处下来很舒服。我喜欢看你在沙盘前运筹帷幄的样子，喜欢看你跟将士们一起喝酒说笑的样子，也喜欢看你刚才拔剑杀狼的样子，每一个样子都很好。我也不爱你，但和你一样，我喜欢跟你在一起。我觉得你懂我，也尊重我。陆怀州从来都不懂我，他以为我想要的是锦衣玉食，是相夫教子，可他不知道，我真正想要的是能跟我并肩站在一起，一起看大漠孤烟，一起守万里商山的人。我愿意，我愿意陪你一起守着这朔北城，守着这万里河山。那就慢慢来。不急，慢慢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清河，你们俩这样子跟你爹娘可真像，他俩刚见面时掐得跟斗鸡一样，并肩作战2次后就成了战友，后来又慢慢成了恩爱夫妻。看来我俩选择慢慢来是最正确的决定。那天之后，我和萧北川一头扎在了沙盘上，忙得脚不沾地，一日只吃1餐饭。这样的情况一直持续到了第7天。清河，陆怀州那个狗皮膏药你自己去解决吧，撵又撵不走，还一天想尽办法往你们营帐里钻，我一天啥也不干了，天天净花心思拦着他了。那天我让你送给林之夏的信有回音了吗？
初你求着我跟你回京，如今娶了我，却又将我独自晾在京城，跑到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不明白吗？当初北周郡守来京述职时，告诉我你在流放地不安分，想尽办法勾搭官员富商时，我就想悔婚了。是清河告诉我，选择了就得负责，我才咬着牙娶了你。可成亲这几个月，你何时尽到了义父主母的责任？因为清河的事，陛下迁怒于我，收回了我所有的实权。你一个做妻子的，不仅不知道宽慰我，还处处指责。我真是后悔，当初为何会因为你而感到遗憾？原来大婚那日，他拦住我说遇到了一个人，那个人是北周郡守蒋平，也是当年看管林之夏这些流放之人的官员。林之夏在北周的所有勾当，他最清楚不过。都回去做自己的事，不相关的事都少管。原本以为我写信叫来了林之夏，他就能把陆怀州这个狗皮膏药给带走，谁知陆怀州这回像吃了秤砣铁了心，任凭林之夏又哭又闹，撒泼打滚，闹了整整半个月，他也不肯跟他离开半步。直到这天，林之夏直接跪在了我的营帐外。江小姐，求你跟我们回去吧。陆郎说了，若你不肯走，他就一直留在这里，直到你答应为止。在陆夫人眼里，戍边打仗是什么儿戏的事吗？说离开就离开，在你眼里，军队是什么？百姓又是什么？你以为这里是你京城后院的戏台子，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？我都知道，家国大事不该因儿女私情被束缚，可我也是没有办法了呀。陆郎若是不肯回去，那我肚子里的孩子该怎么办呢？起来吧，地上凉。你怀着身子，别跪坏了。你不恨我？现在说这些没有意义，我会帮你劝劝他。至于他听不听，我也没法保证。你先坐会儿，喝点热水，我让人去叫他过来。青姐，你终于肯见我了。怎么，特地带着新欢来刺激我？想让我赶紧离开吗？我忙得很，没工夫刺激你。你妻子怀孕了，这事儿你难道不知道吗？知道，他来第一天就告诉我了。可清河，我如今我没有心思管这些，我满脑子都是你。这些日子我天天蹲在军营外面看你们操练，看见你和萧北川并肩骑马出城，我就想起从前你陪我去贡院考试的日子。那时候你替我牵马，给我备干粮，怕我路上着凉还在包袱里塞了姜茶。那些日子我这辈子都忘不了。陆怀州，你现在说这些有什么意义？前世你不爱我，仍然可以做到万般周全，重活一世，为什么就不可以了？就算你对林之夏有很多的不满，可孩子总归是无辜的。你是做父亲的人，难道要让你的孩子还没出生就被亲爹抛弃吗？清河，不是我变了，而是他和你不一样。我知道不是他不好，而是你太好了，我没有办法说服自己放弃你，去接受他。我试过了，我真的试过了，可我一闭眼，就全是你的样子。夫妻40载，陆怀州对我一定是有感情的，可相比于爱，更多的是遗憾，是今生娶不上我的遗憾。既然好言相劝没用，那就只能用他最能听懂的方式。要是真觉得遗憾，那便像上一下世待我那般，抱着林之夏一起死吧。不过我可以很确定的告诉你，即便再重活一世，我也不会选你了。为什么？我们可以重新回到退婚前，你还没有从军，还没有遇到萧北川，我也没有接回林之夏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那样的安稳日子不好吗？不好，因为这一世的生活和选择我很喜欢，我有自己的梦想，还有愿意跟我并肩作战的人，哪一点不比前一世强？陆怀州，你从来都不懂我。我想要的安稳，
不是深宅大院里的相夫教子，而是边关的万里无云，是百姓的安居乐业，是身边人的平安喜乐。这些，你给不了我。那天下午，陆怀州牵着林之夏的手，默默地离开了朔本城，没有告别，也没有回头。漫天的风沙很快就淹没了他们的背影，也彻底淹没了我们之间纠缠两世的所有恩怨。冷吗？不冷，今天的风刚好。陆怀州离开后，我在边关整整待了7年，我和萧北川也成了亲。最不可思议的是，这一世我和萧北川也生了一对龙凤胎。那对曾经失去的儿女，好像真的以另一种方式回来了，而且比从前更好。狄寇被彻底推出漠北的那天，整个朔北城都沸腾了，百姓们载歌载舞，揪火烧了整整1夜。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我爹娘和兄长他们当年看到这样的时候心里是什么感觉。我终于明白，父兄当年拼死守护的到底是什么？不是功名，不是利禄，不是史书上那一行忠勇可嘉的赞誉，而是这些灯火，这些笑声，这些明天还能从被窝里爬起来继续活下去的老百姓。爹娘兄长，女儿没给你们丢脸。不久后，我和萧北川奉旨回京述职，那是我最后一次见到陆怀州。那3个字，来世见。来世就不见了吧，因为我已经遇到了最好的人。好啊，清河北川，你2人镇守朔北7年，逐敌寇于漠北，保边境之太平。朕要给你们加官进爵，就留在京城享荣华富贵，如何？陛下，边关虽苦，却已经是我们的家，那里的百姓都是我们放不下的家人。陛下，臣和亲哥已经习惯了边关的生活，朔北城需要我们，那里的百姓也需要我们，我们愿意一辈子守在边关，保家卫国。好，真是一对忠勇夫妻，江家后继有人了，朕准了。清河，你让朕想起一个人。陛下说的是。朕是想说，你让朕想起了江烈，你和你父亲一样，从生到死都是站着的人。萧叔叔，这些都交给你，换成粮食和草药，全部分给边关的贫苦百姓。这么多赏赐，你们一件都不留？边关百姓比我们更需要。你俩又要干什么去？我是大将军，不是你们家乳娘。爷爷别生气，爹娘去给我们摘星星，摘星星，摘好多好多星星。真是拿你们没办法。早点回来，不然晚饭都凉了。辛苦叔叔了，我们很快回来。那座象征着武将巅峰的狼居西山，我们终于可以一起去看看了。爹娘兄长，清河替你们来赶狼居续西山了。江家没有倒，朔北城还在，女儿替你们守住了。清河，你看那边，我从没见过这么多星星。京城看不到，京城有太多的灯，灯太亮就看不见星星了。那以后想看了，我就陪你来。北川，当年在帐外我问你爱不我，你说不知道，现在你知不知道？知道，从你在庆功宴上爬到山坡看月亮那次，我就知道了。那天我喝多了。你没喝多，你说我笑起来很好看，让我以后别老板着脸，从来没有人跟我说过这种话。从那天起，我就知道了。那你为什么这么多年都不告诉我？你说了，慢慢来。我说慢慢来，你还真慢慢来，这么多年了才说。慢慢来又不是不来，
现在不是到了吗？北川，这辈子遇见你，是我最大的运气。我也是，遇见你之前，我就是个只会打仗的闷葫芦；遇见你之后，我才知道活着还有别的滋味。什么滋味？盼头。每天从校场回来，知道有人在等我吃饭；每次出征回来，知道城门口有人等我；每天早上睁开眼睛，知道今天又能见到你。这就是盼头。景福，幸好你来了，幸好陆怀州放你走了，幸福你不肯安安稳稳待在京城，不肯做别人眼里温柔贤淑的陆夫人。幸好你是你。你今天怎么这么会说？憋了半辈子了，还不让我说几句？日出也这么好看？以后想看，随时来看。不用随时，这一眼够记一辈子了。北川，谢谢你，谢谢你说慢慢来，谢谢你这么多年一直在我身边。这一世我没有遗憾了，我想守的家国守了，想活的人生自己活了，想去的地方来了，想鬓边的人就在身边。